できたよ。はい。おいしい、みなちゃん。おいしいの。你眼睛盯着电视不动吗？そうそうそう、300の無線。はい、最初330やったでしょ。30で300で。ミルク代10倍や。10倍やろ。大家好，我是悠悠。今天我们两个人带孩子出去玩，然后老二他现在好像有点不愿意坐车了。林健的话，他是特别期待出门。坐好了，思健啊。マジマジほんまに眠てるよ今。マジ。那，我逗你，我气死了我老公，他就像个孩子似的。你说我们去远的地方，去近的地方，基本上现在都是我开车了，他就偷懒。大早磨叽磨叽，我再收拾一下，给俩孩子收拾完，现在出门都快十一点了。开车的时候，我最怕就是走这种大车的后面或者左右边，然后特别是那种多行道。被那个两个大车夹在中间的时候，感觉特别那个害怕。平常的话我开车还好，就是那种时候会觉得压迫感太厉害了。还有就是我不太喜欢走高速，高速的话大家都开得特别猛，所以我们家出门一般都不走高速。完了，每次去名古屋进城，我们都选择跑这个23号线，因为它的话，如果不是碰上特别堵车的情况下，它比那个走高速慢不了多少。这块是蓉，也算是名古屋最繁华的一个地方之一了。この子は初めてやな。初めて。何食べる？ご飯。ラーメン？スーちゃん、你要吃什么？お肉。肉肉。好。然后你们少拿点菜啊。啊，好嘞。刚点好菜，然后小家伙就干坏事了。嗯，马上就好了，宝宝。今天还挺乖的，都没有弄到身上去。それあれなんか試供品でもらったやつ。そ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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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快分点饭呀！他们说分点饭，我们说分点饭吧。好吃不？你想想，你想想休息呀。走。这个开的，这个可以。会有那小笼包啊。好吃。嗯。一，那个鸡蛋。そば冷麺で。あ、そば。そう。谢老板啊，谢谢。没事，陈冲的加油啊。好，好嘞。包子。小笼包。我先。おいしい。肉食べたら。うん。鶏肉よこれ。これしかない。包子おいしい。包子おいしいの。辛。你就擦嘴啊。全光盘儿，这个大盘鸡真的好好吃，辣辣的。然后因为它，我还
点了一碗饭。你上西国人巴里亚。阿里嘎。スジャンが何か欲しい聞いてみ。このビール買ってそこで住むから子供たちと買ってな。プルルプルル。はい、買ったからはい行って。中とマシと近すぎやすい。絶対ならんわい。なんで？絶対ならんわい。なんで？見てみこの車の不便さ。一方通行とか左しか曲がれませんとか。と店とかいっぱいあるじゃん。いや俺は嫌がるのに。絶対嫌がる。左方向です。人家上次来还不要钱，现在都要开始要票了。我靠！大家不要用。这个哪里的？这个哪里的？你们带。我们思想心心念念的电车，要是离得近，一个月带他来一次多好。眠たいの？キリンさんやすちゃん。あ、かわいい。あ、フラミンゴ。あ。あ、そうや。だから臭いな。フラミンゴ見て。パパ似てない？ライオン行こう行こうライオン行こう。